今天聊三个问题，第一，开花了还能换盆吗？第二，换盆后如何包裹？第三，过度不好，枝条太高怎么解决？点个赞给你一一解答。花期换盆对保花保果肯定有影响，尽量保住所有根系，这个收口盆时间久了很难掏出根来，最好的方法就是砸盆保根，但是看着金丝铁线的歌谣花盆舍不得下手，土垢疏松可以保留，这些根苗都是公的，需要清理，树根抓松一点，用个大盆全部保留住。金蛋子的根越多，果子越多，所谓封果型基本都是老盆口，先填满土再进行上提，可以让根在盆内有一定的空间，如果根堆在一起会让缓苗期变长，想保住果子就要修剪枝条和叶片，正好可以给它做个造型，这颗金蛋子只做了嫁接没有造型，现在造型已经浪费了至少3年的时间，造型是从新芽出来就要开始的，现在一堆的枝条长在一起，能用的却不多，剪掉又觉得可惜，只能用一个字表达，那是相当鸡肋，顶过高就全部枝条下拉来调节重心，最大的问题还是嫁接点位太高，过度再也不可能长出了，嫁接一个枝条在枝干中间，靠这个嫁接的枝条带出最细的地方，嫁接怕遇水，想尽一切办法做好防水，新的期待又开始了，玩盆景的过程往往比结果更重要，点个赞一起期待后续，我是李向路，我们明天再见。